2019年7月23日星期二，欢迎收看光明新闻通。在男男性爱短片事件上，坊间的看法多数认为首相敦马哈迪偏向维护被指涉及其中的经济事务部长阿兹敏阿里。今天首相首度开枪，明确表示他并没有维护这名部长。首相今天早上针对性爱短片在部落格贴文说，他知道短片策划者的议程是要让他开除他们的目标人物，以便阻止这个人在政治上有更上一层楼的机会，但是他马哈迪是不会被人，尤其是那些意图不良和玩弄龌龊政治的策划者所利用的。之后，马哈迪在吉隆坡出席一项推介礼后，被记者问及他的这个贴文是否是在为阿兹敏辩护，以及阿兹敏是不是已经洗脱嫌疑的时候，强调他不是在维护后者，而是拒绝掉入这种龌龊政治的陷阱。他重申，男男性爱短片的课题并非道德问题，而是政治课题，因此应该透过政治来解决，而幕后黑手也将受到惩罚。另一边厢，公正党总秘书塞夫丁说，首相在部落格的贴文旨在让事件降温，以便大家回归各自的职务专注工作，也提醒大家别忘了当初人民是为了什么而投选他们的。他认为敦马的谈话对这个被谈论的沸沸扬扬的课题是一项反击。来换个新闻，还记得之前在槟城发生的三粒榴莲卖将近1000令吉的风波吗？槟城贸销局今天证实，在这起事件中，榴莲档主并没有砍菜头谋取暴利。不过，档主抵触了两项条文，也就是一，没有在价格牌写上马来文和英文，以及二，没有清楚列明商品的售价，有混淆消费者之嫌，因此各被罚款1000令吉。槟州贸销局执法组主任陈敬松今天在记者会上指出，当局是援引价格控制和反暴利法令调查此案。调查中，当局要求档主呈交过去3年的资料，包括来货成本、工人薪水、租金、杂费等明细，并通过被规定的计算法证明那三粒榴莲的价格是合理的。这起事件是一名女事主在5月30日在脸书贴文投诉，她在槟城中路的一个榴莲档口吃了三粒将近1000令吉的榴莲之后，而引来贸销局介入调查。较早前，榴莲档主和女事主也曾就事件进行协调，不过谈判最终破裂，当时档主还表明要起诉女事主诽谤。今天的新闻就播报到这里，感谢收看，再会。